用微光照亮夜晚，用温暖温润心灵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今日跟往常没什么两样，我依旧先准备好了晚饭，然后便出发去学校接晚自习结束的双胞胎女儿。还未推开门，屋内欢腾的笑语声就已经传入耳中。我走进屋，发现公公婆婆以及小姑子徐妙妙一家都已经到了。餐桌上的菜肴已所剩无几，空气中弥漫着烟酒的气味。我带着微笑打了招呼，然后好奇地问道：“今天是个什么特别的日子吗？爸妈和小姑子怎么都过来了？”平时总是严肃的婆婆此时笑得合不拢嘴。今天当然是个好日子，徐天天可是撞了大运。我愣了一下，转头看向我的丈夫：“徐天天，你不会是中了彩票吧？”我老公徐天天在化工厂上班，工作以来最高的一次奖金也不过5000块，除非他买的彩票中了奖，否则发财这件事几乎不可能。你还真说对了，天天中了大奖，整整5个亿。公公得意地说着，脸上掩饰不住的喜悦。这个消息让我一时之间有些恍惚，难以置信。双胞胎女儿听了也兴奋地拍起手来：“哇哦，那我们不就是富二代了？”“哼，你们想得美。”婆婆不屑地看了我一眼，冷哼道：“明天早上你们就去办离婚。”我惊愕地看向我的丈夫：“徐天天，离就离吧，这房子我给你。”徐天天满面红光，看着我的眼神仿佛是在施舍。我的眼泪一下子就涌了上来，心里充满了苦涩。我和徐天天是青梅竹马，从小一起长大，他一直都是个体育健将，而我却最怕长跑。从小学到中学，再到高中，每次长跑考试，他都会在场外陪着我，给我加油鼓劲。我以为他会一直这样陪着我，所以在大学毕业后，我毅然放弃了在大城市的高薪工作，陪他回到了县城。结婚的时候，他说他会养我，我以为他说的养我就是让我养花、喝茶、做瑜伽，享受生活。却没想到他说的养我竟然是让我做饭、洗衣、拖地、生孩子，以及听从他父母的使唤。前年我做了心脏手术之后，就不能再生孩子了。从那之后，我就更像是这个家的免费保姆一样，被他们全家人各种嫌弃。孩子我要带走。我紧紧握着双胞胎女儿的手说道。公公醉醺醺地瞪着我：“你连工作都没有，娘家又那么穷，你怎么养活他们？”小姑子一边给她的2个儿子剥虾，一边嘲讽道：“他们才不会那么傻呢，放弃做富二代的机会，跟着你去捡垃圾。我们要跟妈妈在一起。”双胞胎女儿紧紧地抱着我，态度非常坚决地说道。我欣慰地搂住她们，在这个没有温度的家，她们姐妹俩一直是我最大的精神支柱。我就说，她们跟她们妈妈一样蠢，反正都是赔钱货，愿意走就走吧，多留点钱给我孙子们更好。婆婆满脸不在乎：“这是离婚协议，你现在签好，这房子就是你的。”徐天天踉跄地走过来，把协议书扔在我身上，没有半分感情。我握着协议，许久未动。嫁进来15年，天天就养你15年，你什么事都没做，就能白得一套房子？你呀，别不知足。婆婆讽刺道。我看着他们，自从嫁进他们家，洗衣做饭搞卫生是我，怀孕生孩子陪孩子读书也是我，老人生病孩子发烧送医院看病陪护全是我，孩子大点我便去打零工，家务事一样不少。在他们眼中，我怎么就成了废人？难怪有人说，天天洗碗的人，偶尔一次不洗就会被说懒，
而百年难得喜一次的人，则会被夸上天。有句话说，懂事的人一旦不配合，就被认为没良心；任性的人稍微乖巧一点，就会被人夸不停。我就是这样过了10多年，心中苦涩。我翻开协议，认真阅读起来。这房子不足80平方，是我们的婚房，两家各出一半买的。买的时候39万，现在卖顶天就90万。徐家人能把房子给我，已是他们最大的度量，我不奢望更多。上面没写孩子的抚养费1个月给多少呢？我看了下协议书，很全面，但都是空白着的，看来是网上直接下载的。徐天天听了，重重一拍桌子：孩子是你自己要的，你还有脸要抚养费？我就知道你要孩子就想用他们来敲诈我哥，你想得美！小姑子徐妙妙跟着怒目相对。我深深吸口气，如果不给抚养费，那以后你们别向他们要赡养费。婆婆嘲笑：我们有5个亿，鬼才向你们要赡养费。我点点头，好吧，那加进协议里。徐天天毫不犹豫，加。我继续往下看，上面写着不能因为任何原因向你们借钱，那你们也不能因为任何原因向我们借钱。徐妙妙一脸嫌弃：你就是有病，我们是有钱人，绝对不可能向你这样的穷鬼借钱。我点点头，加纳进协议里，以后我们之间绝无钱财来往。徐天天一挥手，加。我看向冷漠无情的这一家人，房子过好户，再办离婚手续，这协议书必须去公证。谁知道他后面会不会反悔来讹诈我们？公公眯着他精明的眼睛道。徐天天深以为然，对，我们明天先去公证，下午过户，正好后天是好日子，去办离婚。我看着他，离婚也得挑好日子。徐天天鼻孔出气，哼，公证过户手续办理很顺利。第3天，徐天天一早就来接我去到民政局办离婚手续，比我们当初结婚还要积极。哟，几个月不见，这位大婶老得我快不认识了呀。这时，一个嘲讽的声音在跟前响起，我抬头看，就见徐天天亲昵搂着一个打扮性感妩媚的女子，满脸春风得意。他们身边还站着一对双胞胎男孩，11、12岁的模样。我没有一分讶异，冷冷看向徐天天：徐天天，恭喜你终于有了儿子，可以给你养老送终，还一下子2个。徐天天惊讶：你知道他特意来告诉我的？我当然知道，只是我当时不信。我用笑容来掩盖满心酸楚。傻大婶，我说过，你的男人，你的房子，你的一切都会是我的，现在成真了哦。陈嫣然十分得意，恭喜你小三尚未成功，不过可能外面有不少男人会为此伤心吧。我气场全开，嘲讽地看向陈嫣然。我早就知道这女仗着长得好又放得开，平时行为可不检点。除了徐天天，外面相好的男人好几个，看着她长长的美甲、精致的浓妆、及腰的大波浪卷发，应该从来不会做家务。她与徐家人凑成一家才是绝配，生活一定很精彩。办完离婚手续，我便到菜市场买了牛排、大闸蟹、大龙虾和多宝鱼，又买了水果，才回家。昨晚徐家人把饭菜都吃光，汉汉蛋蛋没吃好。今天我要好好犒劳他们，做好菜，切了水果。汉汉蛋蛋刚好回来，给我带了一把我最爱的白百合。妈妈，祝贺你重生！姐妹俩笑颜如花，我眼泪瞬间湿润了眼眶，真心有了重生之感。用物抱着他们，妈妈一定让我们过得很好。第一次，我们母女3人在家吃得欢快。以前
我们总是把好吃的留给徐天天。今天开始，他就是屁，放过无痕。第二天，我去了娘家，准备亲口告诉他们离婚的事。爸爸妈妈在我们县最大的养殖场打工，辛苦大半辈子。3年前，妈妈重病，花光了家里所有钱，向徐家借过钱。徐家人才会觉得我娘家穷。一到养殖场，便听说老板丢下100亩水塘，还有被拖欠3个月工资的数百工人带钱跑路了。我决定要把养殖场接盘下来。事发突然，县里安排了一位副县长来处理，竟是我初中同班同学于墨。我把我的想法和他说了，在这个时候，我能接下这个烫手山芋，他十分高兴，全力支持，很快替我办妥了各项手续。接下养殖场并不是我临时起意，我爸爸妈妈在这养殖场做工半辈子，我小时候也是在这里长大。曾经我就梦想着将来自己也能拥有这么大的一片养殖场，该多好。爸爸妈妈对养殖场管理和业务都熟悉，能帮着我一起打理。爸爸妈妈问我哪来这么多钱，我只说是贷款的。其实我和徐天天一样，中了彩票，也是5个亿。徐天天有个习惯，每天下班回家都会把买的彩票放在茶几上。我知道，如果他真走狗屎运中奖，离婚是我与他之间唯一的结果，所以我会每次拍了照片去买和他数字一模一样的彩票。自古突然暴富都不是好事，所以这事我不想让任何人知道，包括爸爸妈妈，我都没有说。为方便工作，我搬到养殖场住，2个女儿申请了住校，她们读的是县里最好最贵的民办，因为成绩优异，是学校免学费招生进去的，不然以徐家人脾性，绝不可能让他们读民办。2女儿全力支持我的事业，说住校还能让他们更好的学习。送他们住校的前一晚，我在县里最好的酒店订了包厢，带上爸爸妈妈女儿一起聚个餐。冤家路窄，刚到酒店包厢门口，就遇到了徐天天一家。钱婆婆一马当先，上前来嘲讽：哟，你是卖了房子才吃得起这里的饭吧？其实我妈妈做的才是最好吃的，但今天我们想让妈妈休息休息。我和妹妹得了5万奖学金，我们请妈妈、外婆、外公吃饭。大女儿汉汉上前一步维护我道：但也不示弱，听说这2位学弟入学考试个位数，花了80万赞助费才进学校，这赞助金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呀！钱婆婆怒目而视：你们2个小贱货，要敢在学校欺负我宝贝孙子，我打断你们的腿！我本想阻止汉汉淡淡的上一辈的感情纠纷，不该让他们承受，但钱婆婆的话让我极不爽。我挡在他们前面，冲徐家人一笑。昨天去接汉汉淡淡，在校门口看到有好几干爹在抢接他们放学，那亲热劲，不知道的以为是亲爹呢。徐天天，你不会帮别人养儿子吧？当绿茶我也会的，我们全家都又高又瘦，他们又胖又矬，肯定不是我们徐家人。爸爸不做个亲子鉴定，你就认儿子，他们可能只是认你的钱。双胞胎女儿跟着道，穿着超低胸抱着一对大奶的陈嫣然脸色一变：你们胡说八道什么？他们可是天天亲自陪我进产房，看着他们出生的。我生孩子时，徐天天在干嘛？我已经忘记了，但至少我知道他肯定不在我身边。这10多年来，徐天天月工资没超过5000块，3000块交家里的伙食费，1000块买彩票，1000块买烟买酒。啧，你能将这俩孩子养得如此白白胖胖的，真辛苦你了。
我阴阳怪气了一把，哼，妈妈很厉害。我妈妈说，她躺着就能挣钱，才不辛苦。大男孩气呼呼说道，对，我们从小到大住酒店里，有的是钱。小男孩鼻孔朝天道。我笑了，提高了声音，躺着就能挣钱，真的是厉害，真是童言无忌呀！不去看徐家人难看的像猪肝色的脸，带着家人径直去包厢吃饭。我们刚坐下点菜，就听到隔壁包厢传来吵架声音。我和汉汉蛋蛋心情好，多点了几个菜，吃得欢心。我是学会计的，在家期间我还考了中级会计师。接手养殖场后，我翻看了所有的账目，发现养殖场业务其实很好，只是原养殖场主好赌，把挣的钱都花在了赌场。我将原养殖场主欠的工资并核算了利息，全部发放到位，同时召回了流失的大部分员工，给留在养殖场的老员工都加了奖金，召集各部门的主管负责人，重新梳理了工作流程与制度。养殖场很快恢复生意秩序。爸爸陪着我走访了之前所有的老客户，用我们的诚意拉回了之前流失的90%客户。养殖场恢复正常，第1个月就实现了当月收支平衡。秋季，我带着团队跑了4个农副产品展销会，又新增了3个大客户。到了年底，业绩一天比一天好，供不应求，精挑细选了几家小养殖场的农产品，长期收购。第2年初，就发展了几家可以长期合作的供应商，生意一时红红火火，成了当年度县里缴税大户，成了县里标杆企业。会计学习中，让我深知缴税是高压红线，工作中少挣点钱没关系，税必须15/10，一分不少的交。副县长于墨时常带外地参观团前来参观学习，替我积累了不少潜在客。年初，县里颁发了优秀企业家的奖项给我，奖励50万，让我信心十足。这天，于墨又带了一批参观团前来，意外队伍中有陈然，挽着 C 位一个男子。陈嫣然见到我，似乎也十分意外，阴阳怪气道：哼，连老公都管不住的女人，怎么能管好这么大的养殖场？不会是于副县长顾念同学情，故意帮忙宣传的吧？我真心不想理会他，但我不能让于墨丢脸，挺直腰板，是骡子是马，拿出来溜溜便是。诸位眼见为实，请大家先到展厅。哼，肯定弄虚作假，有什么好看的？陈嫣然趾高气昂：林县长，您若不是来参观的，我们现在就回。于墨气定神淡看着 C 位的男子，男子安抚地看一眼陈嫣然，陪笑道：于副县长说笑了。我昂着胸带着他们进了新建的展厅，300多平的展厅，496个80寸显示屏，是124个池塘的实时监控，大气温度、水温、湿度全方面数据不断在刷新。工人们在池塘边上喂食、撒网，都看得清清楚楚。展厅中间150个工位，30人在做直播，其余有的是技术员，有的是客服，定井有条，并未因为参观团的到来而有一丝影响。众人皆惊，赞叹地看着一切。于墨看着我，竖起大拇指，有魄力。我感激一笑，这其实是于墨之前带我去省城一家先进养殖场参观，我学习到的。而这些技术员和直播主播的招聘，于墨也是帮了大忙。这并不是搞噱头，监控是为了精准养殖，降低损耗，提高产量。我自创了4叶菌蛋品牌，需要推广。直播是现代营销趋势，提高品牌知名度的途径。
当然，前期投入巨大，参观团纷纷惊叹。陈嫣然看着我，目光满是嫉妒。我不明白，他和徐天天已结婚，怎么明目张胆挽着其他男人的手，还一副亲密的模样？徐天天有钱后就变成绿毛忍者神龟了不成？第二天我就知道了答案。一早，徐天天开着一辆1000万的高配豪车进了养殖场的院子，看着他西装笔挺，打着领结，皮鞋贼亮，就像看到70、80年代港片中的大佬。我有点想笑，他还真有点怀旧情节呀。听说你这养殖场搞得不错，挣不少钱吧？徐天天和往常一样对我说话，没有一点客气。欠着贷款呢，我条件反射，怕他向我要钱。欠了多少？我帮你还，以后我养你。徐天天热烈地看着我，我瞬间汗毛竖起，赶紧摇头，谢谢，不用，我们已离婚，不要再有牵扯比较好。徐天天却更是热切，我现在有1亿的别墅，5000万的豪车，还有一个金矿，真的能养你，我能养活自己和孩子。我只往后退，岔开话题，你哪来金矿？我有人脉，只用3亿就买下了隔壁县金矿。徐天天兴奋地说道。我突然明白，今天陈嫣然与那什么林县长会一起来，矿山就是林县长所在的县的。感情陈嫣然成了徐天天的公关部长了呀。那金矿不是听说快废了吗？我不懂就问。老矿是挖完了，新矿正准备开工，不出3年，我定会成为全国首富的。徐天天得意的模样，就像现在已是全国首富。多年前，那金矿原来老板确实是全国首富，但后来金矿被挖空，便听说他转了行。若那矿真还能开出金子，原老板怎么可能只要3亿就卖掉？我像看傻子一样看着他，提前恭喜你，开矿还要花不少钱，你管好自己，我贷款我自己会还。徐天天沾沾自喜地拿出雪茄，点上。我朋友借了我1亿5千万，我有的是钱，你竟然借高利贷？我后退一步，不想吸2手烟，更不想和他离太近。徐天天眼神充满嫌弃，真是没见识的女人，有钱了才能干大事。再说金矿在手，我还怕还不起吗？我无语看着他，我知道他一定会败光钱，但真没想到他败得如此之快，还倒欠高利贷1亿5千万，别人哪能随便借他的？没有坑，就是我活见鬼！送走徐天天，我有些头疼，这个人简直就是定时炸弹，若出了事，他们一家人定会要无赖。无下线来找我要钱的，离了婚还不能摆脱他们，让我深感无力。我一时心烦，半夜睡不着，驱车到了酒吧喝酒。从小到大，我都是自制的。小时候想做个好女儿、好学生，嫁人了想当个好儿媳、好妻子，生了孩子想当个好妈妈。这是第一次，我想要狠狠放纵一回，做自己。平时啤酒一杯倒，我点了一瓶红酒，苦苦涩涩，味道并不好。喝完一杯，我就有点怂，想回家。可是想想388一瓶呢，必须喝完。吐了2回才喝完，头疼胃痛，四肢不受控，跟踉跄跄往外走，就与人撞了，一起摔了个朝天趴。啊！对方发出惊天的叫声，足以掀翻屋顶，让我也清醒几分。我忙坐起看他，本以为他摔伤了，却没想到原来是摔落了他的假发，露出他头顶一大片的地中海。美人瞬间变成丑陋的格格巫。我一时傻眼，慌乱地爬起，想帮他去剪假发。你这个臭女婊子，竟敢撞我！我打死你！对方却一把拽住我的手，甩手个耳光打在我脸上，我被打得脑袋嗡嗡响，
酒劲尚在，压抑许久的委屈突然爆发，反手狠狠一个巴掌打了回去。谁也不服输，扭打在一起。半个小时后，警察局，我已然清醒的差不多，才认出来对方是陈然。此时的陈嫣然浓妆艳抹，低胸露背小吊带裙衩隐隐盖住了她丰满的屁屁，整件裙子布料就和我一个袖子用的差不多。我不禁纳了闷，跟着徐天天这个亿万富翁，他怎么还跟在酒吧挣钱的一个德性？但喝酒打架并不是光彩的事，我是不想宣扬出去，便想和陈然和解。陈嫣然，你我都有错，况且是你先出手打人，给你1000块当医药费，我们和解算了吧？我试探地说道。哼，1000块就想走出去，没门！陈嫣然怒气冲冲，毫不讲理。我深深后悔今晚的一时冲动，但自己犯的错，自己跪着也得解决。那这样吧，6000医药费可以吧？哼，敢让我出丑，老娘要让你坐牢！陈嫣然不依不饶，我气结，若有所思地盯着他的爆奶装。你先打的人，我也受了伤，要坐牢就一起坐，反正你这副样子都不怕丢人，我怕什么？徐嫣然拉了拉盖不住大腿沟的短裙，有了一丝妥协。哼，你真想和解，就拿2万块赔偿，你这是打劫！我转头看向警察，我们不和解，请你们依法办事。徐嫣然暴跳着就要骂人，就见徐天天匆匆而来，不等我反应过来，陈嫣然以一个箭步冲过去，全身挂在徐天天身上，搂着他的脖子，嗲死人的道：老公，你终于来接我了！我瞬间起了鸡皮疙瘩，好容易才忍住翻白眼的冲动。徐天天亲昵地抱着陈嫣然，扭头看我一眼，便冲着警察叔叔点头哈腰，都是一家人，误会误会。我无声地看向徐天天，我曾穿的裙子没盖住膝盖，他都冲我发脾气，现在怎么会这样容忍陈然？徐天天的大老爷脾气呢？全喂狗了吗？陈嫣然倒是听徐天天的话，同意了和解。很快我们就出了警察局。嫣然她只是贪玩，你不要到处说她坏话。徐天天只和我说了这一句话，便搂抱着陈嫣然上了他的千万豪车，呼啸而去。我深深叹息，当个贤妻良母有何用？不如卖蛙赴易必加撒个娇，独自站在这黑暗的夜色中，人真是容易丧。但第二天太阳照常升起时，看着爸爸妈妈带着工人们在养殖场不停忙碌，所有的丧都消失不见。人家怎么活是人家的事，我们自己的幸福生活，只有自己撸起袖子加油干才是王道。工作忙碌而充实，业绩越来越好，我再次信心满满，慢慢忘却了徐天天带给我烦恼。但是你越不想见到某些人吧，某些人越要出现在你面前。这天周五，我正想下班去学校接俩孩子一起过周末，听到敲门声，一抬头竟然是徐天天。他贼头贼脑的模样，一看就像做了什么亏心事。我放下包包，斜眼看他，徐老板不在家陪你的娇妻，跑到我这乡下来做什么？徐天天上前来，一脸讨好，听说你生意红火，还得了不少县里的支持，你能不能借我点钱？我正喝了一口浓茶，一听这话，我直接喷出来，喷了徐天天满面茶水。我不可置信问道：你不是说借了1亿5千万，几个月就花光了？徐天天说得理直气壮，那钱点怎么够？我是做大事的。我震惊不已，声音不由提高，你究竟在做什么？你又知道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？徐天天明显不高兴。我当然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
我请了专业营销专家为我的金矿做策划，启动资金就要2亿。反正跟你说了你也不懂，你借钱就行。我存折上就6000块，要不要？我不由冷哼，你这么大的养殖场，怎么可能只有6000？怕我借钱不还吗？你放心，我以后肯定翻倍还你的。徐天天嫌弃的目光看着我，我没有钱，有钱都用来还了贷款。对了，我们离婚协议上写得很清楚，我们互不相欠，也绝不相互借钱。你走吧。我冷着脸，只想赶紧打发他。这男人一天一出，幼稚到让我分分钟想捶他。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怎么这点小忙不帮？你不借钱，我还就不走了。徐天天一屁股坐下，抬起双脚搁在桌子上，开始要无赖。我气得手上直冒青筋，没忍住将手中的茶泼了他满脸。徐天天，你给我滚！徐天天摸了一把脸，恶狠狠道：你个臭女婊子，竟敢泼我，我打死你！说着，他伸手就要来打我。徐天天，你又对我们囡囡做什么？这时，爸爸从外面冲了进来，想要拉开带我的徐天天。他不想。徐天天抢过我手中的茶杯，就砸向我爸爸的头。砰！下一秒，我爸爸像断了线的风筝，垂直倒在地上。爸爸！我惊呼地冲过去，一阵手忙脚乱。当我将爸爸送上救护车时，徐天天早就匆促逃走。幸好爸爸并无大碍，休养1个月就能痊愈。从医院出来，已经是第2天早上。我直接打了110报警，办公室安装了监控。徐天天在狡辩，最终也只能乖乖认错。当着警察的面，他写了再也不骚扰我的保证书，外加5万块的医疗费和赔偿金。我是想给他一个教训，让他知道我并不是好欺负的。出了派出所，正好遇见徐家一众，将我团团围住。你这个臭女婊子，竟敢害我家天天，我打死你！钱婆婆一马当先，冲过来就要打我。哼，我哥不要你，你就怀恨在心，害我哥是不是？徐妙妙紧跟其后，你这个骚啊逼，我踢烂你的逼！陈嫣然满口脏话，踩着高跟鞋上来就要踢我，我惊慌地往后躲。住手！这时有人一声大喝，镇住了他们。我抬眼，是于墨。他一到，警察跟着出来，将他们与我隔开。省长明天到县里视察，指明要去你的养殖场看看，赶紧回去准备准备。于墨一见到我，就焦急地说道：省长怎么会要去这烂逼的养殖场？你们是不是有一腿？陈嫣然一脸不。我怒目而视。法治社会，污蔑领导是要负责任的。哼，你这个小女婊子得意什么？我让你那些个鱼呀虾呀都死绝！省长来了，也是丢人现眼。钱婆婆面目狰狞。我扭头和警察说：警察同志，若是我的养殖场出了问题，他们就是重大嫌疑人。胡说八道的瘪三，我打死你！钱婆婆伸手又要打人，带他们进去好好教育。于墨不怒而威，声音冷冽。警察同志当即将徐家人带进了派出所，进行了批评教育。而陈嫣然因为出口成脏，还被拘留了5日，以儆效尤。我感激地看了于墨一眼，他给了我一个安心的眼神，示意我赶紧去准备省长的视察工作。我急匆匆地赶回养殖场，开始了一系列的准备工作。这次视察不仅关乎我个人的荣誉，更关乎整个县里的形象。我召集了所有的员工，进行了紧急的会议，分配了各自的任务，确保每一个环节都万无一失。第2天，省长如期而至。我紧张地站在养殖场的门口，迎接着这位尊贵的客人。
省长一行人在我的陪同下参观了养殖场，他们对于我们的现代化设施和环保理念给予了高度的评价。当省长询问起养殖场的经营情况时，我自信满满地回答了他的问题，同时也表达了我们对于未来发展的规划和期望。视察结束后，省长与我亲切握手，鼓励我们继续努力，为县里的农业发展做出更大的贡献。我激动得热泪盈眶，这一刻，所有的付出都得到了回报。于墨也走了过来，他看着我，眼中闪烁着赞赏的光芒。你做得很好，养殖场的发展潜力巨大，未来可期。我感激地看着他，谢谢你，于副县长，是你给了我这个机会，也是你一直在背后支持我。于墨微微一笑，是你自己有能力，我只是顺水推舟而已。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？我沉思片刻，然后坚定地说，我想扩大养殖场的规模，同时引进更多的先进技术，提高产量和质量。另外，我也想开展一些公益活动，回馈社会。于墨点了点头，很好，有远见，我会尽力给你提供更多的支持和帮助。在于墨的鼓励和帮助下，我开始着手实施我的计划。首先，我扩大了养殖场的规模，增加了更多的池塘和设施，同时，我也引进了先进的养殖技术和管理经验，使得养殖场的产量和质量都得到了显著的提升。除此之外，我还开展了一系列的公益活动。我们定期向当地的敬老院和福利院捐赠水产品和生活用品，为社区的老年人和小孩提供力所能及的帮助。这些活动不仅提升了养殖场的形象，也让我们的员工更加有归属感和自豪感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的养殖场逐渐成为了县里的标杆企业。我们的水产品不仅供应本地市场，还远销到其他城市甚至海外市场。我也因此成为了当地的知名企业家和慈善家。然而，徐家人并没有因为我的成功而停止他们的骚扰，他们时不时的会找些麻烦，但每次都被我机智地化解了。我明白，只要他们存在一天，就会是我生活中的阴霾，但我也已经学会了如何去面对和处理这些困扰。在一次公益活动中，我遇到了一个年轻有为的农业专家林浩，他对于我的养殖场非常感兴趣，并提出了许多宝贵的建议。我们一拍即合，决定共同合作，将养殖场推向一个更高的层次。在林浩的帮助下，我的养殖场引进了更多的高科技设备和技术，使得我们的水产品更加优质和安全。同时，我们也开展了更多的公益活动，不仅回馈了社会，也提升了企业的知名度和美誉度。徐家人见状愈发眼红，他们开始变本加厉地骚扰我，但我已经不再是那个任由他们欺负的软弱女子了。我有足够的实力和智慧去应对他们的一切挑衅。在一次与徐家人的正面对抗中，我凭借着自己的机智和勇气，成功地让他们知难而退。从那以后，徐家人再也没有来找过我的麻烦，我也终于可以安心地发展我的事业了。如今，我的养殖场已经成为了全国知名的农业企业，我也成为了行业内的佼佼者。每当我站在养殖场的门口，看着那一片繁忙而有序的景象时，我的心中就充满了自豪和满足。我知道这一切都是靠着自己的努力和坚持得来的，而未来我还会继续努力，让养殖场变得更好，让更多的人受益。回望过去，那些艰难的日子都已经成为了我人生中最宝贵的财富，它们让我更加坚强、勇敢，
也让我更加珍惜现在所拥有的一切。我相信，只要继续努力，未来一定会更加美好。而在这段旅程中，我也收获了真挚的爱情。林浩不仅是我事业上的得力助手，也成为了我生活中的伴侣。我们一起经历了风风雨雨，共同创造了属于我们的美好未来。每当我回想起那些与徐家人的斗争，以及后来的成功和幸福，我都深感庆幸和满足，因为我知道，只有经历过挫折和困难，才能真正体会到成功的喜悦和幸福的珍贵。故事完，接下来是我们本期第2个故事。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买彩票中了1个亿后，老公带着小三登堂入室，并扔给我一纸离婚协议书。我们离婚吧，甜甜已经怀孕了。小三也在一旁添油加醋，姐姐，为了哥哥公司的前途，放手吧。我强忍着我的笑意，太好了，终于自由了。男模，我要点10个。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手哆哆嗦嗦地对了好几遍彩票的号码。1个亿，没想到我随手买的一张彩票竟然中了1个亿。我激动得想要当场不顾形象跳起来。太好了，赵瑜的公司有救了。赵瑜是我老公，我们2个从小一起长大，毕业后结了婚。他选择创业，开了一家公司。我也一直没有上班，专心帮他打理公司。可近几个月来，公司连连亏损，眼看就要倒闭，急需一大笔钱来维持经营。而这1个亿完全能够解决眼前的困境。有钱了，我决定奢侈一把，今天不扫单车了，打个车回去。我刚一开门，就听见了一女人的声音，家里有客人。只见赵瑜坐在沙发上，怀里还抱着一个年轻的女孩。这个女孩我有印象，是公司新来的实习生刘甜甜，人如其名，长相甜美，深受公司男同事的喜欢。2人见我来了，却丝毫没有分开，反而抱得更紧。赵瑜的声音有些许不自在，碎碎。刘甜甜倒是脸皮厚得很，丝毫没有一丝的尴尬。何穗姐，说罢用胳膊肘碰了碰赵瑜，赵瑜随即从包里拿出了一张纸。何穗，想必你也看到了，我们离婚吧。我十分疑惑，为什么？赵瑜大声喊道，为什么？你关心过我吗？每次起床，除了你搭配的衣服，我都见不到你。晚上你给我做完饭后，也不见身影。你知道我一个人吃饭多么孤单吗？你明明知道我喜欢孩子，却迟迟不肯生，我简直要被气笑了。我早出晚归，操心公司的事，到头却被说我不关心他。明明当初说好3年内不生孩子，到头来却被倒打一耙。赵瑜继续说道，甜甜已经怀孕了，我要当爸爸了。刘甜甜也娇滴滴说道，姐姐，你也知道哥哥的公司现在经营困难，你家里穷得叮当响，又帮不了他，为了他的未来着想，放手吧。好一对渣男贱女，赵瑜就是个垃圾。刘甜甜什么眼光，什么垃圾都要，今天能为了钱抛弃我，明天就能为了钱踹开你。我摸了摸包里的彩票，扫了一眼狗男女，离婚可以，你是过错方，给我精神损失费。赵瑜盯着我，你要多少钱？除了公司、房子、车都归我。赵瑜一听，瞬间怒了，何穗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我直接威胁，不给我就不签字离婚。我看向刘甜甜，你永远是小三，你的孩子是私生子，还有别怪我去你家公司闹。2人皆说不出来话。刘甜甜拉了拉赵瑜，思索片刻后，赵瑜十分不情愿说道，好。几天后，我顺利拿到离婚证，
把赵瑜的房车全都卖掉后，转头就去兑了1亿彩票，做了发型，买了新衣服后，拉着好闺蜜陆可可就去了夜店。在劲爆的音乐声中，陆可可一副见了鬼的样子。怎么回事啊？不是说结婚后不来这个地方了吗？我开心地喝了口酒，我离婚了。陆可可却丝毫没有意外。好姐妹，她是不是出轨了？我早就看这个赵瑜不是个好东西，我当初那么劝你，你还是和他结了婚。我有些疑惑，你怎么知道？陆可可将手搭在了我的肩膀上。姐妹，我从小跟着我妈打我爸的小3、小4、小5，不知道见过多少人。目前我认为的好男人只有一个人。有钱人的生活我不懂。我还没等陆可可开口，主动说道：叫男模吗？至少10个，我请客。陆可可叫，不过怎么能让你请客呀？为了庆祝姐妹恢复单身，我请。片刻，10个风格各异的男模围绕在我们身旁，一个个长得比电视上的明星还要帅。我看着其中一个人的腹肌，简直要流口水。见我喜欢，他直接拉着我的手放在了他的腹肌上。另外一个男模给我喂着包好的葡萄。这时候，一阵气急败坏的声音传来：何穗，你在做什么？这声音怎么这么熟悉？我循声望去，只见不远处是穿着清凉的赵玲，赵瑜的妹妹。哟，还真是冤家路窄呀！自己这钱小姑子，以前可没少为难自己。当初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当初自己因为忙于工作，对穿衣打扮也不怎么上心，说自己穿着土里土气，有损他们家的颜面。为了让他改观，我还咬牙给他买了一个几万块的包，可他依旧对自己没有一句好话，反倒是自己送的包用得挺开心的，自己只当他年纪小不懂事，并没有和他一般计较。现在想想自己还真的傻得可怜，都上大学了，早就不是小孩了。我扭头看向了身旁喂葡萄的男模，男模也很有眼色，把葡萄喂进了我的嘴的。我随意地扫了一眼赵玲，赵玲见后气冲冲地踩着小细跟走了过来，走近后大声喊道：何穗，真是你呀！我还以为我认错人了呢。我抬起刚刚做了指甲的手，修长白嫩的手指配上精致的美甲，在梦幻的灯下显得更为美丽。我漫不经心答道：是我。怎么了？赵玲的语气像是我给她戴了顶绿帽子一样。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？大庭广众之下做出这么不要脸的事情，1、2、3、10个，你对得起我哥吗？我哥在外面辛苦挣钱，你却在外面养野男人。还有你这包，你这衣服，你这头发，你就是这么败家的呀？我们家的钱全都让你给败了。赵玲的话像是连珠炮一样打来，我直接回怼，还当真以为我是以前的软柿子任人拿捏呢？我做什么了？我花你的钱啊，我自己辛辛苦苦挣的钱，享受一下怎么了？你哥在外面辛苦挣钱，就你哥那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家伙，还能挣得到钱？公司的业务不都是我在谈吗？你们可倒好，觉得你哥牛逼的不行，塞进来各种关系户，这下好了，公司黄了，真活该。赵玲可能想不到我会回怼，你瞎说什么呢？随后反应过来，破口大骂道：你个贱人，你说什么呢？你信不信我撕烂你的嘴？我看了一眼在旁边憋笑的陆可可，来呀，有本事你来呀！赵玲在家对我作威作福惯了，直接不管不顾就向我冲了过来。我挥了挥手，身后的男模直接挡在了我的身前。不愧是花了大价钱的，这2个男模身高都在1.85米以上，就像是2堵肉墙一样挡在我前面。赵玲直接大喊道：
让开。但两人动也不动，随即摸了一下耳返，说道：“经理，这里有人闹事。”赵玲气愤得不行，对两人拳打脚踢起来。我直接在后面喊道：“两位帅哥，一会给你们小费，受了伤的话，药费翻3倍。”陆可可再也忍不住了，放声大笑了起来。没办法，我现在穷的只剩下钱了。很快，经理就赶了过来，赶忙指挥保安拉开了赵玲。两个男模随即也让开了。我直接挥手让他们过来，拿出刚买的水果15，打开付款码。随后两人高兴喊道：“谢谢姐，有什么需要尽管说，我们上刀山下火海，万死不辞。”我摆了摆手，身上有什么不舒服再来找我。经理随后毕恭毕敬说道：“尊敬的客人，非常抱歉给您带来了不愉快的体验，这样今晚的消费给您打7折。”我直接拒绝：“不用。”经理看向了赵玲：“赵小姐，刚刚已经和你说了，子晨今天陪客人了，你在大厅闹也就算了，还在这里骚扰我们尊贵的客人。如果再发生这种事，我们就要禁止你进店了。”赵玲被人架着，依旧大骂道：“何穗，你这个贱人，别忘了你已经结婚了，你恶不恶心做出这种伤风败俗的事情？”我十分嫌弃地说道：“结婚了就不能离婚吗？真有病！”赵玲十分不敢相信说道：“你和我哥离婚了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”我丝毫不留一点颜面揭老底，说我伤风败俗。你哥婚内出轨找小三，让小三怀孕就光彩了。赵玲直接震惊了：“你胡说！”我胡说，我还是回去赶紧和你妈商量，迎接这位新嫂子进门吧，不然肚子大了就不好看了。随后我摆了摆手，经理直接将赵玲架了下去，不再理会赵玲的大喊大叫。我们也不想再玩了，直接订了个总统套房。柔软的大床上，陆可可直接拍着我的肩膀：“何穗穗，你现在堕落了，为了美人一掷千金，怎么着中彩票了？”我装作漫不经心地说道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陆可可直接激动的土拨鼠尖叫：“真是啊，中了多少啊？”我直接伸出一根手指：“陆可可，1万。”我摇头：“陆可可，100万。”我继续摇头。陆可可语气已经变得激动了：“1000万。”我继续摇头。陆可可，1个亿。我缓慢地点了点头。陆可可直接抱住我：“苟富贵莫相忘。”我直接撇嘴：“得了吧，大小姐，这1个亿对你们家来说不就是9牛1毛啊？”陆可可摇头：“你不懂我的痛，我的钱全被他给管了。”次日一早，我还没有睡醒，突然传来了敲门声。我忍无可忍，直接拉了拉被子。门外的敲门声还在继续。陆可可再也受不了，起身下床去开了门。“干什么呀？大早上得让不让人睡觉啊？”随即门外传来了一阵嘈杂说话声，说话声越来越近。我的起床气很严重，直接把脑袋蒙在了被子里。突然一阵凉快，被子像是消失了。一道悦耳的男声响起：“陆可可，你真的出息了，还出来开房，这个野男人是谁？”我不悦睁开眼，眼前的男人一身高定西装，长相更是堪比昨天的男模。一旁的陆可可却一反往日张扬明艳的样子，反而就像是鹌鹑一般低着头。眼前男人的脸肉眼可见红了起来，快速转过身去。我揉了揉眼睛，看向陆可可：“他是谁呀？”男人悦耳的声音响起：“真的很抱歉，可可是我妹妹，她年纪还小，我怕她被人骗，一时心急才做出如此举动。”我换了身衣服，男人坐在我们面前，整个人散发出一种生人勿近的气场。
我和陆可可小声耳语：“你哥怎么没听你说过？”陆可可在国外待了7年，刚刚回国。男人主动介绍说道：“陆修，想必是何小姐吧？”我点了点头。陆修继续说道：“真的很抱歉，何小姐，我听可可说起过你。”我碰了碰陆可可，小声低语：“你还和他说过我？”陆可可，你没结婚前，咱们一天24小时腻在一起，跟连体婴儿似的，我能不说吗？当年我是想把你介绍给我哥的，谁知道你看上了那个人渣。陆修明显听到了我俩的说话声，轻咳了一下。我低声道：“闭嘴吧你。”陆修看了一眼手上价值不菲的表，时候也不早了。何小姐，你住哪呀？我送你回家吧。我看向陆可可：“我去你家住几天？”陆可可疯狂点头：“好啊，好啊。”刚走到门口，陆可可一摸口袋喊道：“哥，你俩先走，我手机放房间里面了。”我已经见怪不怪，陆修似乎也已经习惯。刚走到电梯口，身后熟悉的声音传来：“何穗。”我下意识地回头，还真是冤家路窄，这不是自己的前夫吗？赵瑜气势汹汹走了过来：“何穗，还真的是你啊！昨天听玲玲说，你竟然去找男模，还一找就是10个，还在大庭广众之下欺负玲玲。”随后又看向陆修：“好啊，都学会和小白脸来开房了，怎么总有些神经病在自己眼前晃悠？你没事吧？我们离婚了，你有什么资格管我和谁在一起？”赵瑜依旧一副自己是他的私人物品一般。是，我们是离婚了，但是才这么短的时间，你就和男人一起鬼混，做人要自爱。你能不能不要在我面前叫唤了？也不知道是哪个狗东西，不对，说狗东西，还侮辱了狗。还没离婚呢，就和小三搞在一起了，私生子都弄出来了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呀？赵瑜被我对得说不出来话。你一股脑把怨气撒到了陆修身上。一个大男人干什么不好？有手有脚的，偏偏靠女人吃饭，当小白脸，这人纯就是个 SB， 逮谁咬谁。陆修和这件事情并没有关系，我气得想和他理论，陆修却抢先说道：“能够靠女人吃饭，这也是我的资本，你有这个本事吗？”说罢，从上到下打量了一下赵瑜，露出了蔑视的眼神。陆修很高，气场强大，硬生生地压了赵瑜一头。这时候电梯来了，陆修直接拉起了我的手进了电梯里。我愣了片刻，随后在即将关闭的电梯里看见了赵瑜气红了的脸。陆修的手很温暖，我急忙抽出了手，道谢道：“谢谢呀。”刚才为我说话。陆修却反问道：“为什么会看上他？”我思索了片刻，可能是当时脑子里进了水，不过现在好了，水都排出来了。我们到了地下停车库，陆可可不过片刻也和我们会合了。陆可可一上车就喊道：“你们怎么不等我自己就先走了呀？”我解释道：“说来话长。”陆修直接启动了车。过了很长时间，我有些奇怪，1个小时过去了，怎么还没有到？这家酒店距离陆可可在市区买的大平层不过半个小时的车程，这也没有堵车呀。我小声在陆可可耳边问道：“怎么还不到你的大平层啊？”陆可可如梦初醒说道：“对呀，哥，怎么还不到我市区的房子啊？”陆修，抱歉，我以为你们要回老宅。我心中一阵呼啸，用眼神暗示陆可可：“快想办法呀，我不要去你家。”陆可可马上接收了我的暗示：“哥。”穗穗说她很想去。陆修的声音都变愉悦了几分：“是吗？正好今天下午有一个晚会，何小姐一定也要来参加呀。”我直接上手挠陆可可痒痒。
陆可可边笑边说道。穗穗说她很想参加，我真的恨不得掐死陆可可。很快到了陆家老宅，处处都透露着2个大字：有钱。我和陆可可妈妈以前就见过，她对我也很喜欢。下午的时候，陆修还给我送来了礼服，并找来了化妆师来化妆，这让我本想装病的计划也落了空。晚会设在后花园，陆可可也一改往日吊儿郎当的样子，穿了高跟鞋。我去帮我妈迎宾了，你先自己玩吧。我点点头，又随意拿了杯桌上的酒，喝了一口，还挺好喝。这时，只见赵宇挽着刘甜甜的手出现在不远处，我们的视线正好相撞。赵宇快步走了过来，将我拉到一旁，小声急切道：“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别来这丢人了，赶紧走吧！简直是莫名其妙。遇见这个 SB 我还没嫌晦气呢。”这时，赵瑜的尖叫声响起，只见陆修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了身后，将赵瑜从自己身边拉走了。赵瑜神色痛苦，看见陆修后，瞬间变得底气十足。这时，刘甜甜也走了过来，赵瑜满脸狰狞：“原来是你这个小白脸，你怎么混进来的呀？也不看看这里是什么地方！我奉劝你赶紧离开这里，不然我就叫保安了呀！”听这种口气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赵瑜是这家的主人呢。客人皆被吵闹声吸引了过来，陆可可忙完了也走了过来。这是怎么了？随后看见刘甜甜一惊：“你怎么在这？”赵瑜看见陆可可也是一愣：“是你？”陆可可一直不喜欢赵瑜，两人见得很少，陆可可更是低调得很。我也是大学毕业后才知道他的身份。陆可可十分嫌弃地看着赵瑜：“哟，死人渣也来了！”赵瑜立即大声喊道：“你说什么呢？”但刘甜甜马上拉了一下赵瑜：“别说了。”赵瑜根本不理解刘甜甜的意思，一脸茫然。刘甜甜对上陆可可明显气焰都弱了几分。我妈说今天哥哥回来，让我来看看。陆可可面色不善，打量着刘甜甜。刘甜甜像是邀功一样，急切说道：“姐姐，这2个人鬼鬼祟祟混进宴会，肯定是图谋不轨。”随后便嚣张地看向我和陆修。听到刘甜甜叫陆可可姐姐，赵瑜马上十分难以置信地看着刘甜甜。刘甜甜脸上挂着讨好的笑容。我直接碰了碰陆可可，问道：“这谁呀？”陆可可更是毒舌得很，丝毫不留一点情面：“哦，我爸的私生女，没有继承权的那种。”刘甜甜听后面色一黑，随即又看向我说：“姐姐，你们认识啊？”陆可可直接看向陆修：“认识啊，而且是我哥邀请来的贵客，对吧哥？”刘甜甜更是吓得脸都白了：“姐姐，这就是哥哥呀！”陆可可丝毫不给他们一点的面子：“叫谁哥，叫谁姐呢？我妈可没有给我生妹妹。”陆可可随后直接挥了挥手，叫来了保安：“以后注意点，我们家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的。”赵瑜则是一脸的不甘心，但这几个人都惹不起，反而恶狠狠地看了我一眼。我直接翻了个大白眼，活该！陆修不愧是见过大场面的人，看到这一切没有丝毫地被影响心情，反而气定神闲地站在了台上，洋洋洒洒地开始了演讲。第2天吃早饭时，陆修问我有什么打算。我思考了一下，先回公司一趟，再回趟老家，有点想爸爸妈妈了。陆可可在一旁欢呼着：“我也要去，穗穗他们家在南方，超级好看。”陆修直接看了他一眼，陆可可直接默默闭上了嘴。陆修却主动对我说道：“你送你去公司吧，正好顺路啊！”我刚想拒绝，
陆可可也在一旁阴阳怪气道：“让他去送吧，顺路。”还特意咬中了"顺路"这2个字。这边打车也不是很方便，我只好坐上了陆修的车，很快就到了赵瑜的公司。我感谢了陆修后，下了车。此时已经到了上班地点，已经有不少的同事已经到了。看到我来了之后，纷纷诉苦道：“穗穗姐，你来了，是来上班的吗？”我微笑摇了摇头。以前和我关系不错的小周见到我后，更是眼睛一亮：“穗穗姐，你变得真的好漂亮啊！”那可不是，钱是真的养人。我看空了大半的办公桌，怎么这么多的人都没来呀？小周将我拉到一旁，小声说道：“什么呀？被关系户挤兑的挤兑，又都几个月不发工资了，就都走了。”我有些唏嘘。这个公司也是自己一手创建起来的，更付出了不少的心血。小周又八卦地凑了上来：“穗穗姐，听说你和赵总离婚了，也这没什么需要遮掩的。”我直接说道：“对。”这时赵瑜的声音响起：“何穗，我真的小瞧你了，才离婚几天啊，就攀上陆少爷了。”抬头看去，只见赵瑜一夜之间似乎苍老了不少，黑眼圈很重，胡子拉碴，从楼上走了下来，见到我像是见到了什么仇人一般。“你现在可是威风得很啊，但陆家怎么可能会看得上你这么个离了婚的女人？”一心想要攀高枝的凤凰男破防了吧？我撩了撩自己花了大价钱保养的头发：“你还是多关心一下你自己吧。”想要当凤凰男攀高枝，结果却发现自己攀的这个高枝是假的，你说好不好笑啊？赵瑜被我气得说不出来话。我继续回怼道：“你什么你啊？你还真是傻得可怜。人家有钱人家的大小姐，凭什么看上你？你也不掂量一下自己几斤几两？难道你就一点都没有怀疑过陆家的大小姐为什么姓刘吗？”赵瑜更是气得双眼通红。我简单收拾了下我的东西，最后对赵瑜说道：“加油赚钱吧，别孩子出生之后连奶粉都没有。”我刚走没2步，赵瑜就跟了上来，一把掐住了我的脖子：“你说什么？这一切还不都是拜你所赐？”小周在一旁也是吓得不轻，大声尖叫着，我的脖子生疼，几乎就要喘不上气，随后开始拼命挣扎。以前的同事纷纷向前想要帮我，赵瑜似乎想要杀了我一样。你个水性杨花、爱慕虚荣的女人！这时赵瑜却被人一拳打在了脸上，其他的同事也急忙拉开了赵瑜，我也趁机挣脱了束缚。我此时终于能够呼吸了，大口大口喘着粗气。我以为是哪位同事帮了我，一扭头竟然是陆修。他不是走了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陆修立刻关切地问着我：“没事吧？”我摆了摆手，但脖子的痛意还是不断传来。赵瑜原本暴怒的表情就和耗子见了猫一样，脸上浮现出了几分的惧意，说话更是变得结结巴巴了起来。“陆总。”陆修又恢复往日不喜形于色，看不出情绪的样子，只说了2个字：“废物。”随后看向了身后的员工。这家公司的现状大家也已经看到了，我们公司早期和贵公司合作过，知道这是一个优秀的团队，不知诸位是否有意向加入我们公司？小周拿起了陆修像是写真集的商业杂志，和剩余的几位同事疯狂点头，真牛逼，直接在老板的面前挖墙脚，偏偏这个老板连个屁都不敢放。陆修看了一眼手上的腕表，走吧，快到时间了。我迷迷糊糊上了陆修的车，我再一次道谢，真的很感谢你今天替我解围。陆修只是随意说了一句：“举手之劳。”
不过你怎么出现得这么及时？我心中立马浮现出来一种猜想，难不成你一直在楼下等我？陆修并没有说话，像是默认了。我一时之间也不知道说什么。我也不是什么傻子，这简直就是红果果的暗示啊！很快就到了车站，广播已经开始播报，已经开始排队进站了。我飞快跑进了大厅，但还是鬼使神差地回头看了一眼，在人来人往的人群中，陆修一身高级定制西装，1.87米的身高，在人群中十分醒目。此时正在远远地看着我。我匆忙刷身份证进站，坐上了回家的车。车已经启动了，但我的心跳还是没有平静下来。眼看马上到家，我刚走到转角路口，就听见了争吵声传来。只见远处已经围了不少的人。何景怀，你看你们家教出来的好女儿，真的是不要一点脸啊！不守妇道，为了钱在外面勾三搭四。这声音耳熟得很，有点像是自己的那个前婆婆。另一道声音传来：“王大花，你在这里狗叫什么呢？”是妈妈的声音。另一道儒雅的男声响起：“你不要瞎讲啊，我家穗穗可不是这样的人，你是有证据吗？”是爸爸的声音。围在一起看热闹的街坊邻居纷纷小声议论着。王大花的声音再一次响起：“证据？我儿子我女儿亲口告诉我的，这还能有假？”王大花难听的话就跟连珠炮一样，真的就是不要一点的脸啊！我儿子多好的一个人啊，偏偏娶了你闺女那个婊子！我妈的声音骤然抬高：“你说什么呢？你信不信我撕烂你的嘴？”我急忙跑了过去。只见两个人都快要打起来了，街坊邻居见我来了，也纷纷让开。我大声喊道：“都别吵了！”爸妈见我回来了，大吃一惊。穗穗，王大花也是一愣，随即直接指着我的鼻子骂道：“你个不要脸的玩意，居然还敢回来！”我不知道赵瑜兄妹是怎么和自己妈说的，但依照自己对这个婆婆的了解，就是不是我的错，也能说成我的错。我反驳道：“按理说你是长辈，我不该这么说话，但是你也不该倚老卖老啊！”我又加大了音量：“明明是你家赵瑜为了钱，在婚内期间出轨富家女，连孩子都怀上了。我不信赵宇这个妈宝男没有和你说吧？”王大花的眼神躲闪一下，随后又说道：“瞎说！明明是你出乱搞，玲玲都和我说了。”我冷笑一声：“我出去乱搞？我和赵宇早就离婚了，他又不是死了，难不成我还要替他守寡？”何大花继续胡搅蛮缠：“你个小贱人，还敢咒我儿子？和这种人简直就是不能沟通。”我直接放大招：“你还不知道吧？你儿子傍上的千金是个假的，只是人家的私生女，还是没有继承权的那种。”王大花听后随即马上说道：“你瞎说，那可是陆家的小姐，怎么可能是假的？”此话一出，围观的众人纷纷像是炸开了锅。王大花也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，肉眼可见的慌张了起来。我继续重拳出击：“假的就是假的，陆家只有一个女儿。对了，你还见过我和赵瑜结婚的时候，她来当伴娘，你当时还嫌弃人家话多。”王大花被我说的也有些怀疑，我死死盯着他：“你要是再敢给我造谣生事，我报警告你诽谤事小。陆家可不是吃素的。”说罢就拉着爸妈进了门。爸妈两人更是满肚子的疑问。一到客厅，妈妈就忍不住抢先开口道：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和赵瑜离婚了？”我深吸一口气说道：“对，事情就是我刚刚在外面说的那样，赵瑜出轨傍了个假千金，我们就离婚了。”我妈像是见鬼了一样：“你怎么一点都看不出伤心啊？”“伤心？”
拜托，我中了1个亿的彩票啊，又踹了一个渣男，我为什么要伤心？为了避免吓到爸妈，我微微一笑。爸妈，我早就已经想明白了，3条腿的蛤蟆不好找，2条腿的男人不到处都是吗？更何况还是一个渣男。我妈戳着我的额头，你这个死丫头，你早干什么去了？当初结婚的时候，我们轮番劝你，你就跟吃了迷魂汤一样，非这个赵瑜不可。我爸在一旁笑得跟朵花似的。好了，咱们女儿好不容易回来了，你还不赶紧做饭去？第2天，我就带着爸妈去买了妈妈喜欢很久的翡翠镯子和爸爸喜欢的毛笔。2人嘴上都说着不要，但嘴角都没下来过，逢人就炫耀自己家的女儿长大了，在家的生活过得十分快乐。一天，我们正在客厅里看电视，突然来了一道熟悉的身影，只见赵瑜扑腾一声就跪了下来。爸妈，我对不起岁岁，求你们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几天不见，赵瑜整个人简直是大变样。赵瑜的莫名其妙一跪，我们所有人都不知道作何反应。赵瑜继续痛哭流涕说道：爸妈，我错了，但我已经认识到了错误，我保证肯定没有下一次了。您2老就帮我劝劝岁岁吧。随即赵瑜快步挪到了我身前。岁岁，是我对不起你，但你想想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又读了同一个大学，我们之间即使没有爱情，也是有友情的呀。我十分讨厌他，你放开我。这时王大花也出现在了身后，一改往日对自己趾高气扬的态度，十分别扭地说：亲家都是街里街坊住着的，2人孩子关系也不错，也不能闹得太难看。随后王大花催促身边的赵玲，还不赶紧给你嫂子道歉？只见赵玲十分不情愿，干巴巴说了声对不起，随后便马上扭过脸去。真是一家子奇葩，你的那个千金小三呢，都快要当爸爸了，还不赶紧去照顾他？赵瑜立马划清界限说道：岁岁，放心，我早就和他分手了，孩子也已经打了，我心中只有你，我爱的只是你。我差点把早上吃的饭都给吐出来，这人当我是傻子吗？赵瑜继续说道：岁岁，我知道你和陆小姐和陆总的关系都不错，我求求你帮帮我吧，只要你开口，200-300万对他们来说根本就不算什么。我简直无语，我都不知道他是怎么有脸说出这种话来的。赵瑜接下来的话更是把我雷得外焦里嫩。我知道那个陆少爷喜欢你，放心，我不会阻碍你们的，我们偷偷的，没有人会发现的。我实在是忍无可忍了，你脑子没有病吧？有多远给我滚多远，能不能别出来恶心人了？赵瑜继续大声哀嚎道：我求你了，岁岁，你现在是我唯一的希望了。我直接威胁道：你再不走，我就报警了。赵瑜见我完全不信他的鬼话，索性也不装了，直接站起身来：何岁，你他妈不要给脸不要脸，我们离婚的时候车和房都给了你，听说你都卖了钱了，钱呢？给我！我简直恨不得一脚把他踹飞。离婚的时候你是过错方，这是你自愿给我的，离婚协议写得很清楚。赵瑜就和疯了一样，完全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。给我！一见这种情况，我爸妈赶紧上前来帮忙，赵瑜的妈妈和妹妹也凑了上来，场面瞬间就变得混乱不堪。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：你们都在干什么呢？我循声望去，是陆可可，后面还跟着陆修。赵瑜吓得瞬间就后退了几步，陆可可瞬间就扑到了我身上：岁岁，我可想死你了。我有些疑惑，你们怎么来了？陆可可撇了撇嘴：当然是我想你了，绝对不是我哥想你了。一旁的赵瑜一家人什么都不敢说。
陆可可见到他们就开始激情开麦：“你们这群不要脸的东西，竟然还有脸来，还敢威胁穗穗！信不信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？”几人根本就不敢说话。陆修直接放狠话道：“有什么事情冲我来，要是你再敢为难穗穗，不管你们躲到什么地方，我都不会放过你。”我陆修说到做到。这时警察也到了，我早就知道这家人的德行，所以弄了个一键报警。警察简单了解了情况，就把几人带走了。我爸妈看到眼前的发生的事，也是十分不解。我赶紧介绍说道：“妈，这是可可，你们见过的。”我指着陆修说道：“这是可可的哥哥。”陆可可是个自来熟，立马就凑了上去：“伯父伯母，你们还记得我吗？”我爸妈连声答应：“记得，记得。”只见陆修从身后保镖手中接过来大包小包的礼物：“初次拜访，这是给您二老带的礼物。”我爸妈也招呼道：“都坐吧，我给你们倒茶。”陆可可和陆修和我爸妈交谈甚欢，还留他们两个吃了顿晚饭。我反而像是个外人一样，都插不上话。到了晚上，陆修将我直接叫到了后面的凉亭内，直接开门见山说道：“穗穗，想必你也知道了我的来意，我喜欢你，真的很喜欢你，我们能不能试着交往一下？”我紧咬着下嘴唇，看着远处天上明亮璀璨的星星，思考良久道：“对不起，我现在不想考虑这些事。”说完就落荒而逃，一路跑回了房间。陆可可八卦地问道：“怎么样啊？”我摇了摇头。陆可可马上明白了：“啊，你竟然拒绝了我哥那么好一个男人。”我叹了口气：“你哥哥是很好，但是我刚刚才经历了一段失败感情，离婚后我才发现我在这段感情中像是丧失了理智，几乎放弃了亲情、友情，甚至丧失了自我，完全为一个男人而活。我现在真的不想这些事了，以后再说吧。”陆可可听后也表示理解，抱了抱我。这时候手机响了，是陆修：“穗穗，是我太唐突了，但我不会放弃的，我会用行动让你看见我的决心。”番外，我叫陆修，自小家中生活优渥，父亲因为家族利益与母亲结婚，母亲却当了真，以为父亲是因为爱情才结的婚。他们人前是人人羡慕的模范夫妻，人后母亲歇斯底里痛骂父亲的不忠，每次父亲连个眼神都不曾施舍，摔门而去。多少次母亲都抱着我哭泣，痛苦喊道：“父亲为什么会这样？”并告诫我千万不要做父亲这种人。我心中实在是厌恶，为什么人前令人尊敬，待人彬彬有礼的父亲背后却是这样？长大后追我的人也不在少数，我却十分抗拒。我怕我会变成像是父亲一样的人，我更担心自己的妹妹会被人骗，所以每天打电话查岗，并派人监视她的行踪。我妹妹可是个很善良的女孩，每天我打去电话，她总是说：“哥，我和穗穗在一起玩呢。”我看着每天传回来的照片，可的身旁是一个青春洋溢的女孩，留着披肩长发，大大的眼睛，这就是可口中的穗穗吧？不知道什么时候，可开始神秘兮兮说：“哥，你要老婆不要？我家穗穗青春貌美女大学生，你绝对喜欢。”开始我并未放在心上，可说的次数多了，我开始留意这个穗穗，看每天从国内传回来的照片，成了我每天必做的事情。直到可大学毕业后，哭着给我打电话：“哥，穗穗要结婚了。”听到这话，不知为何心中竟然有些空落落的。我做出了当时最不理智的事情，不顾第二天重要的会议，连夜买了机票回了国。我来到了婚礼现场，
那是我第一次亲眼见到穗穗，她穿着白色婚纱，本人更漂亮，此刻正笑意盈盈地和另一个男人交换了戒指。我心中更痛，这次回来我谁都没有告诉，只看了一眼就回到了蒙泰国。我坐在房间里，翻了一页这4年的照片，最后将其郑重地放在了纸箱子里。我再次见到穗穗，听到可可随口说道，她竟然离婚了。我不知道我当时是怎么压得下心中的狂喜，心中下定了决心，这次我不会再放手，即使她暂时拒绝了我。我拜托可可帮我打听穗穗的行踪，她去了很多地方，国内外去了个遍。我尽可能默默去追随她的脚步，直到她去了蒙泰国。那天下了很大的雨，穗穗好心帮了个小孩，钱包却被偷了。我撑着伞走到她身边，走吧。穗穗十分惊讶我的出现。此时的雨越下越大，这地方距离我从前住的房子并不远。我带她回去后，她还是像以前一样一直在对我道谢，说为什么我总是出现得这么及时。只有我知道，所有看似的巧合，其实都是我的早有预谋。我让穗穗睡了卧室，我睡了沙发。半夜，穗穗突然大声尖叫了一声，我急忙去看，自己封存的照片已经撒了一地。穗穗，对不起，刚刚我听到了像是老鼠的声音，结果却把这个箱子给踢坏了。我马上帮你捡起来。我急忙阻止，却已经来不及了。穗穗捡起了几张照片，这不是我吗？我赶忙解释，我不是故意偷拍的。我又把事件的起因原本解释了一遍。穗穗有些愣神，我再也抑制不住我的情感。穗穗，我真的好喜欢你，从第一次在照片上看见你，再见到你爬过蜿蜒险峻的雪山，走过广阔无际的草原，再到和你共赏落日余晖下烟波浩渺的海洋，我真的喜欢你好久了。几年后，我们结婚了。穗穗穿着白色婚纱，微笑看着我，如同初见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影片大家觉得是第一个故事精彩，还是第二个故事精彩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